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眼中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小蘑菇糖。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哇，是一个大鳄鱼，打开把它吃掉。里边有一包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个小自行车糖。我们今天来吃这个眼珠糖。